接着。穆公子，已经清场了，陆姑娘正在大堂内等候。你俩在门口守着，本公子与陆姑娘相处期间，不准任何人打搅。大胆！公子恕罪，公子恕罪。穆公子大人有大量，千万不要跟他一般计较。算了，滚！谢谢公子，谢谢公子。陆姑娘，朕来赴约了。朕来镜花楼赏的是陆姑娘的箜篌，这算怎么回事？此曲需要箜篌与竹笛合奏，方得佳境。望陛下成全。若朕偏不呢？听曲如临朝，不同的乐器，不同的音色，偏听则暗，兼听则明。陛下是明君，定会成全的。开始吧。听闻此曲，是否让陛下想起了童年往事？景平20年，陛下随先帝赴乌州，栽下了一棵灵树，祈求风调雨顺。景平24年，陛下救助了临南整个余家村的灾民，帮助他们熬过了灾荒。景平26年，陛下在利州修建了青云桥，惠民利民，百姓人人称颂。还是景平26年，陛下结识了一名叫做小田的女子，见她写诗书，陛下便将藏书阁所有的诗书典籍都誊抄赠她。这不仅是陛下慷慨大方，更是改变了全天下有学识的女子在世俗眼中的模样。景平30年，北境火风堡沦陷。先帝不甘圣国疆土在自己手中缩减，竟转而大肆侵略南方楚国土地。云州之战，阵亡将士5214人；峡州之战，阵亡将士16930人；莽州之战，阵亡将士100991人。从此，国力一蹶不振。陛下恐怕还不知道。其实小田就是楚国人，余家村的男丁无一生还，青云桥被逃亡的饥民踩踏，他们逃到了乌州，为了果腹，啃食了陛下的灵书。别走了！你们如此煞费苦心，是为何意？你们只是要反了天不成？陛下不知何意，为何会落泪？一是战，是为永世安；
天下9国本就是弱肉强食，唯有强国才有立足之地。上兵伐谋，其次伐交，其次伐兵，其下攻城。这么古老的道理，陛下怎会不知？这些话早传了数千年，早已变得迂腐不堪。伐谋伐交只是完全弄术罢了，朕需要的是实实在在的力量。陛下求新求变是好心，可若是全民皆兵，是否过于激进了？好，那你告诉朕，先帝给朕留下这样一个烂摊子，如果朕不冒险以攻为守，难道朕要坐以待毙不成？可是陛下，强国是不会让百姓涂炭的。您看到的永远是一纸奏折，是冰冷的数字，您连家禽的尸体都未曾见过。您可知道，您的一句话会让多少百姓死去？原来门口那只鸡是你们故意杀给朕看的。今晨一只猎狗闯入了鸡舍，鸡为了拼命护住自己的蛋，结果被猎狗咬死了。真是辛苦你们绕了这么大的圈子。好，打也不是，不打也不是，那你给朕说一个两全之策。陛下，在下有疑问，陛下可能回答。说说看。若一个身穿铁甲、手握利剑的士兵，与50个老弱病残决斗，谁胜？数量过于悬殊，肯定是50人胜。陛下请看。好了好了，你们一个接着一个敲，难道是想把石头敲碎不成？再多的鸡蛋，也敲不碎这石头。以卵击石如何能成？是啊，以卵击石，如何能成？陛下，家禽尚且护子，您是打算用百姓的命去以卵击石吗？陛下，与其全民皆兵，以数量战胜北列，何不好好想想如何打造一支所向披靡的精兵，以功绩取胜？功绩之胜？何为功绩？又如何制胜？为何从未有人与朕提过？新的东西，新的东西。说得好。来人呐，记下来。先生，快写。先生，快坐。快说说，何谓功绩？陛下请看。50人手无寸铁，唯1人有装备，这装备便是功绩。陛下，您改良了剑的尺寸，使敌人无法近身；打磨了剑锋，使之吹毛断发，这便是提升了功绩。先进的功绩可以帮助陛下您以1敌100，让敌人敬而远之。可这强击之下，蛋也难保全吧？啊！力量也分软硬，所以不仅要有坚硬的力量，还要有充实的思想。哦，什么意思？敢问陛下，何为一统天下？一统天下，自然是占领各国的土地，收服各国的子民。
那若此国上下读的依旧是此国之典籍，用的依旧是此国之文字，穿的依旧是此国之衣裳，陛下觉得他们真的算是圣国人吗？没想到这小子有点见识啊！若圣国文化足够强大，也能以天下归心。先生，此话真是闻所未闻啊！都给朕记下来，一个字都不准差。是，再收100份，下发各部研读。是。软硬实力皆不输人，所谓强国，大概如此了。先生高论，我大圣就缺你这样的青年才俊，而不是那些迂腐的老顽固。陛下谬赞了，不战而屈人之兵，善之善者也。老祖宗留下的东西很多也是至理，陛下切不可一味否定啊。先生贵姓？在下沈不言。我大圣正空缺丞相之位，不如就由你来做吧。陛下，这太草率了吧？草率什么？朕就是如此，用人不疑，疑人不用。再说，你比那李庸不知道好多少倍。朕就要你。陛下，好了，朕意已决，你再推辞，那就是抗旨了。这些年来，我为圣国所做的一切，竟抵不过他的3言2语。我所坚守的一切，究竟还有什么意义？陛下，陆姑娘，朕今天还给你带了一件特别的礼物。一华，没事吧？没什么。刚才怎么了？就是突然有种奇怪的感觉，好像你……我怎么了？没什么。骆大哥，云州山高路远，你怎么这么快就回江都了？啊，我本就在回城的路上，刚好遇见了义父的信差。我义父可还安好？我阿姐呢？放心吧，小姐自有妙招，正在镜花楼空侯献策呢。什么？我阿姐未免想得太过简单了些。我与陛下是故交，他这个人固执又暴躁，敢跟他唱反调的人都没有好下场。陛下是不是拿错了？你还记得朕赠你逐风车的那一日吗？若你想明白了，可以拿着逐风车随时入宫找朕。大圣的宫门永远为陆姑娘打开。自那一日起，朕便心中笃定，若朕继承大统，你便是朕的皇后。陛下，陆渊何德何……君无戏言。陛下，丞相，你的事我们等会儿再说。云州都尉陆石求见陛下。阿石，陆石，朕的陆将军回来了。哎，起来。陛下，这有违君臣之礼。什么君臣之礼？朕不在乎。陆将军，自你立功之后就被父皇派去镇守西南了，朕是为你愤愤不平。西南清闲，岂是你陆石的用武之地？
那不是埋没人才吗？瞧瞧，2年不见，你都发福了。陛下言重了，镇守边关也是为国尽忠，这是陆氏的荣幸。朕知道你此次前来是为何意，朕已决议暂不北伐。真的吗？陛下圣明。来，朕跟你说过了，你我之间无需行君臣之礼。再说了，我们很快就是一家人了。一家人？陛下的意思是？你阿姐啊，马上就是朕的皇后了。陛下，臣担心此举会惹朝野非议。谁敢议论朕，朕绝不饶他。不是陛下您，而是阿姐。陆氏在朝为将，手握兵权。阿姐若成了皇后，必会遭人非议。哪怕没有人会放在明面上说，私底下也会将阿姐的名声越传越污。所以，臣请陛下三思。陛下若执意如此，臣恳请卸甲归田，保阿姐清白。阿石，起来吧，起来！朕和别的皇帝不一样，新月一人，并非一朝一夕。朕决定的事情就绝不会改变。陆姑娘，你且拿着皇后的信物，若有朝一日你想通了，可以随时入宫找朕。如你一时不来，朕便一时不去。陛下，我已有逐风车为凭，这凤牌望陛下收回成命。况且，我已有新月之人。你且拿着皇后信物，逐风车便还我吧。陛下，好了，不用说了，朕不想听。来人，上酒。喝酒伤身。好了，都不用送了。陆师，你过来。陛下，朕想打造一支所向披靡的汉军，你可办得到？如何才算所向披靡？迅捷如豹，凶猛如虎，以一敌百，为我大圣之利剑，令人闻风丧胆。如北列追风营那般？不，要远超追风营。陛下，臣早有此意。如此，大圣便兴国有望了。朕知道，火风堡一直是你的心病。等练成之日，你有信心收复失地吗？臣定不辱使命。好样的！杨崇、范松听令。末将在。从今日起，你们带着羽林卫，跟随陆将军在彩云礁练兵。沈丞相那个鸡蛋铠甲没有圣国特色，这铠甲须得有我大圣信仰之虎豹图样。虎豹之师成军之日，你，陆石，便是朕的大将军。陛下，不要推辞。朕今天听了太多推辞了，听得头脊都快发了。阿元，方才之事，你可好好再想想。好了，都回去吧。阿姐，野花，
我还有要事在身，就先不陪你们了。早点回来。杨抽，范松，走。那我先去做饭啦。哎，啊，那些鸡蛋别忘了炒饭啊，那是自然。别浪费了嘛。风波平息了，你的心事也该了了吧？是啊，希望陛下能做一个圣明的君王，这样我们俩就可以结庐南梦，过逍遥自在的生活。赵启龙，不好，陛下有危险！何人擅闯宫门？你看这凤牌，我二人是陛下御史，刚在宫外办完差。啊，大人们请进。你确定马车夫是北猎人？华成辉我都认得。前面就是寝殿了。你之前来过皇宫吗？没有，我瞎猜的。还真是这儿。陛下不像有事。不好！陛下！陛下！陛下！什么味儿啊？这好像是梦幽草。梦幽草是什么？就是长在北猎的一种醒神草，一般人用只会亢奋，若犯有投机，便是致命的。你这是做什么？急救的法子。别管了，你快去叫太医。快啊！不好，沈不言，怎么了？是李丞相和那个北猎人。你消失这么久，这点小花招就想让我原谅你，想得美！都这么晚了，沈公子弄这些有的没的，还不如早点休息了吧。你消失的这3年，对谁都是这般的花言巧语吗？我可不信，我见你，见到我也没那么高兴啊。那你这次回来还走吗？
陆源，你放手！放手！对不起，放手！对不起，放手！对不起，我让你放手！放手！我不走了。我们回南梦湖吧。昨天上巳节我太扫兴了，明日咱们回南梦湖踏青，我给你补过个节日，好不好？你怎么会突然？你不想回家看看吗？以后每个上巳节，我都陪你好好过。你要说话算话。小姐，陛下已经收下主风车了。陛下是答应见我了。15日后，镜花楼，陛下会来听您演奏箜篌。阿诗归期未定，说服陛下在此一举。若真的是全民皆兵，大举北伐，以圣国现在的国力，必定会是一场浩劫。可是小姐，陛下之前就有意让您入宫，我怕这次……好了，切记，不许跟沈公子说一个字。是。以华，现在这么体贴，早干嘛去了？以华，你们家小姐可说过喜欢什么样的人吗？我家小姐的如意郎君嘛，自然是才貌双全、孔武有力，上得厅堂，下得厨房。像你这种文文弱弱，还动不动失踪的坏男人，你说的可当真？当然啦，我们家小姐什么都跟我说。小姐，我们到了。来，陆渊，我一定会让你留在这里。我们结庐南梦湖，从此不问世事，远离纷争。自从去了江都，每年只有清明节才能回来。这次与你一起，感觉好像什么都没有变过。却又好像什么都变了。抓到了！我抓到了！干完活那么久了，肚子都饿了，你慢死了。这还慢？你看2条大鱼呢。想把小姐从我手里抢走，门儿都没有。哎，不是，什么时候成你家小姐了？我们两情相悦的事儿，之前一直是我陪着小姐的，你在哪儿？之前是你，之后就是我了。走着瞧。最顶级的食材啊，往往只需要最朴素的烹饪方式。最普通的草鱼，往往需要最得劲的调料。你这口味太重了吧？和葱、你是魔鬼吧？香菜，那香菜放了还能吃吗？还有酱料。
袋的盘子不给你用。哎，小姐，快尝尝。尝尝我的。我给小姐做了这么久的饭，怎么可能不知道她最喜欢吃什么？怎么样？小姐，这可是镜花楼大厨的秘方，还有你最喜欢吃的香菜。虽然镜花楼的饭菜精致可口，但是我更喜欢南梦湖的粗茶淡饭，更有生活气息。小姐真偏心。你做的也不错啊。粗茶淡饭，看来陆渊是愿意留在南梦湖的。他不会成为我记忆中的那个陆长公。没有那么多东西需要他背负，更不会被皇后之位所累。陆渊就是陆渊而已。我们就这样长长久久的生活下去。我们不居高临下，我们就走在街上，正如你希望的那样。这里僻静清幽，风景绝佳。要是能多棵花树，就更添色彩了。沈公子，你忘了，这里原来是有棵花树的呀。当年我们搬去江都，家中无人看管，小姐就把花树给移走了。哦，时间太久了，我一时忘记了。沈公子，我们这是要干什么呀？许愿祈福啊！南梦湖也没什么寺庙道观，如何祈福啊？挂牌许愿不是圣国自古流传的习俗吗？可我们从未听说过有这种习俗啊！啊？挂牌许愿啊，是九国时期流传的习俗，许个愿吧，5元一次。沈先生，您也要许愿吗？不用了，我从来不信这些。这景点营销手段有点过分了吧？古代没这个习俗啊。沈公子，你在嘀咕什么呢？这就是个节日仪式，我出游的时候见过，有的地方还要银子呢。许愿还要收银两，那愿望没实现的话，会把银两退回来吗？心诚则灵，这就是个念想。给。小姐，你准备写什么？不能说，写好了之后要高高挂起，谁都不能看，挂得越高，挂得越久，愿望才越可能实现。这样啊。愿陆大哥早日成为大将军。我的大将军。你转过去。我不看。我要改变陆渊的命运。他会和我许一样的愿望吗？我们一直走下去。
是丞相啊，这里人多眼杂，我们进去说话。陆渊为何不在水月阁？我不是让你盯着他吗？陆姐姐她回老家了。都这个节骨眼了，他怎么还回老家？得知陛下10日后前来，他说是要抓紧时间去踏青。上巳节嘛，和心爱之人踏青乃是常事。心爱之人？我被革职、被追捕、被刺杀，他和心爱之人去踏青？此人是谁？正是当日刺杀丞相之人。岂有此理！丞相莫急，得知陛下提前来镜花楼，我已飞鸽传书，让姐姐回来。陆姐姐识大体，定会日夜兼程的赶回，绝不误了大事。那人是什么来路？这妾身还真不知道。不过听以华姑娘说，她是世间仅有的一个能让陆姐姐魂牵梦萦、分寸大乱、奋不顾身之人。她想做的事，纵是匪夷所思，陆姐姐也欣然相陪；她想去的地方，纵是碧落黄泉，陆姐姐也欣然奔赴。出去！丞相息怒，其实妾身也觉得陆姐姐此举甚为不妥。日后丞相若是有用得着妾身的地方，大可以直接让妾身去做，又何必要让陆姐姐？我让你出去！妾身告退。想不到丞相落魄至此，还有这么大的威风呢。你怎么又来了？我说过，我们绝不可能合作。话不要说得太满。李丞相，我想跟你打个赌。什么赌？就赌看看谁能让你李庸官复原职，或者更上一层楼。是你养的那对陆氏姐弟呢，还是我这个北烈的朋友？哎，来吧，就让我看看你许了什么愿望，好对症下药。陛下，元启皇帝，难道他此时还抱有正常心智？莫非这就是元启元年陆渊进宫的真正原因？你怎么了？昨晚没睡好，方才吹错了几个音。可我能从你的错音里面听出你有心事。什么？是你告诉我的。宫、商、角、清绝、止、语、变宫，每个错音之间都只是这《诗经》上的某一个位置。
是说，从错音里传出信息？嗯，不过听你的错音无可寻迹，没有什么意义，可能只是心不在焉罢了。哦，是。干嘛？有情才能饮水饱，我饿不是很正常吗？我先去做饭去了。那你到底在想什么呀？我想问问你，你想过什么样的生活？我想要简单、快乐、自由，不求大富大贵，有家人相伴相守，那便是我想要的生活。家人。你、以华、陆石，都是我的家人。那你呢？我从小就没见过父母，从上学开始，就想着如何赚钱，如何报答院长。但钱这个东西是赚不够的，你赚了一点，就会想赚更多。所以我从来没有机会去想自己想过什么样的生活。直到遇见了你，生活这个词对于我来说才变得具象化。我所构想的美好生活里，处处都有你。在南梦湖的这几日，你开心吗？当然开心。短短几日，让我想起了18岁那年的无数朝夕。那我们不回江都了，就留在此处，长此以往的快意下去。你在江都可是有事未了？重要吗？重要。若了结此事呢？你说什么？若陛下听了你的劝，不再穷兵黩武、大肆北伐，你是否愿意离开镜花楼，离开江都，与我结庐南梦湖，相守下去？你怎么知道这件事的？陛下的新政我都听说了。若非此事，你为何要找他？此事关乎圣国万千百姓，且李丞相对我陆家有恩，于公于私，我都应该阻止陛下的行为。若我能了结此事呢？你有想好什么对策吗？你只需相信我便可。还是刚才的问题，你愿意吗？那怎么能轻易答应你呢？你到底想好什么对策了吗？到时候你就知道了，这叫磨刀不误砍柴工。刀？难道你是要用这个去刺杀陛下？我都答应你了，不用暴力解决问题，你怎么总带偏见看我？你这个人呢，总是不按章法，有一些奇奇怪怪的点子，我哪里猜得透你啊？带回江都，我与你细细道来。南
大爷陆渊为了一己之私，下令全城宵禁，其实是为了阻止李邕潜逃出城。陆渊与元启皇帝无后，他的养子楚同长也并非他扶持的傀儡，而是元启皇帝唯一的侄子，北安王的遗孤。李邕叛国投敌，却被誉为千古贤相；陆渊一生为国，却被冠以妖侯之名，凭什么？这种种污名，陆渊，你真的一点儿也不在乎吗？母后，儿臣不解，明明是您福大厦之将倾，就大胜于贫弱，可百姓非但看不见您的良苦用心，还谣传您贪图享乐，奢靡成性。此般流言蜚语，恐怕会流传于后世。母后为何不愿意澄清呢？居上位者，谋事不谋名，说辞不重要，结果最重要。误解、嘲讽、抹黑，为什么他要承受这些？我不甘心，我一定要改变他的命运。事到如今，我们还有什么可聊的？事情都已经过去了。过去了，你的伤1个月便能痊愈，可陆石之死，我一辈子都不会忘。你依然认为那是我干的？那都是北猎人的阴谋。我会让全天下都知道，阿石是战死沙场的。他的英勇将会流传后世。李丞相，你不必再伪装了。阿渊，两败俱伤总是下策，不如你我共治大胜，不好吗？如今9国纷乱，为了大局，你的提议我接受。可李丞相是什么样的人，我5年前早已心知肚明。5年前，元启元年，他怎会知道？金黄有谕：3月上巳，平柳路，福不祥，曲水流觞，游春夜，饮佳酿。愿诸位大圣子民尽福灾厄去，觅得良人归。姐姐，接着。崔公子给我做了首新词，明日便要唱，你帮我改改谱子呗。你就知道临时抱佛脚，今晚来水月歌曲。姐姐最好了。陛下执意举国北伐，正追捕李丞相，情势危急。御林卫奉旨达人，闲杂人等速速离开。走走。
下有拿人，岂是你这丫头片子能阻拦的？让开！让开！喂，你们！有血迹。屋里走。二位军爷，这是做什么？门口的血迹是怎么回事？刚刚不小心晃了神，撞碎了花瓶，弄伤了手罢了。姑娘可曾看到过一个30岁左右、腿部有伤的男子啊？男子见了不少，可这腿上有伤的，倒真是没见过。官爷要是不信，可以自己进去搜一搜。都说新皇陛下雷厉风行，想要拿人，又岂是我一个丫头片子可以阻拦的呢？那我就不客气了。哎，拉我做什么？原来是陆姑娘，我等有眼无珠，冒犯了，请姑娘恕罪。官爷不搜了。姑娘好好疗伤，切莫动怒，我等这就离开。那就不送二位了。不是，哎呀，干什么呀？让你走你就走什么走啊？不是你干什么呀？咱还得拿人呢。不是你干什么？青花楼卧虎藏龙，你这只皇上再怎么横冲直撞，早晚翘辫子。那也学不得你天天犯怂。猪妃先挨刀，人生要低调。不是他这个木字到底什么意思啊？你可知？当今天子名讳啊！丞相慢点，一会儿我替丞相疗伤。阿渊，他们为何好像很惧怕你？之前陛下还是太子的时候，就微服来过镜花楼听曲。那一日，陛下希望我随他入宫，可我拒绝了他。他却道：“陆姑娘不必着急拒绝。若你想明白了，可以拿着逐风车，随时入宫找朕。大圣的宫门，永远为陆姑娘打开。”陛下说，这风车便是我的护身符。起初我也不以为意，后来的确是帮我挡了些许麻烦。是吗？你怎的从未与我提过？丞相，这是私事。别再叫我丞相了，先帝已经不在了。可他呢？我为朝廷呕心沥血，现如今不但被革了职，还如丧家犬一般被羽林卫追捕。陛下真的是要大肆征兵，讨伐北列吗？陛下年轻气盛，偏激固执，欲效仿先祖，扬威北境。总以为我等主和派都是一帮老朽怯懦之辈，却不知杀敌1000，自损800。所谓战争，不光是对敌人的战争，更是对我大圣子民的战争。那丞相可还有对策？陆氏与陛下年纪相仿，本就意气相投，再加上他16岁第一次请缨就见奇功，独率800骑深入北列腹地，战敌过半，颇得陛下赏识。现如今恐怕只有他出面劝说，才有转圜的余地。我已经派人去西南寻他了，只是西南路途遥远，阿时归期未定。丞相，或许我还有一个法子可以面见陛下，说不定能够说服他。这真的只是护身符吗？丞相在此安心养伤，
我去取一些上等的药材，去就回。客官，陆姑娘让我前来送药。这么快？啊，得知您负伤，药已经提前备好了。心火已经飞烧，不可了吗？我该如何向21岁的陆渊解释这一切呢？其实，再次使用玉佩回到圣国时，我已经准备好以一个陌生人的身份出现了。恐怕我已不再是你思念的人，也不再是你曾数次想要舍命相护的人。我翻遍青史一点，书写的红颜，为后复流剑，当千年陈言。我只是没想到，转身逆流而上，助你的节拍。那个人居然会是李庸。那一刹碰撞，历千年沧桑，奈何注定被遗忘。时间线缠绕，可我又怎甘心你受着宿命的摆布？执手相看，几度相逢，几度我知你倔强，不惧世间风火乱，向着你方向，在握住你手掌。你回来了。莫非21岁的你也曾见过我？我回来了。二楼没有发现你走，相说是。丞相，快走，万一杨崇和范松再找回来，就麻烦了。再与你初见模样。你为什么才回来？这些年你都去哪儿了？你知道我找了你好久，他们都说没有你这个人，不认识你这个人。你知道你让我等了多久？它竟然保存了15年。对不起，我总是让你一直等。没关系，你回来就好。是真的。你的手没事吧？没什么事儿，都是些皮外伤。来，你好像还是3年前的样子。我该如何将逆向时空之事告诉你呢？不哭了，
天降甘霖，万物复苏。3月上巳，今天不是上巳节吗？我带你去个地方。曲水流觞，游春夜。我想到我们俩第一次见面的时候，就是在上巳节。像阵地后埋下的微尘，剩一句未出口的吻，谁的就是真色不远，晴空快，就在前面。你为什么带我来这儿？我猜你身在镜花楼，却心系天下，那一定是很喜欢居高临下了。其实我更喜欢走在街上，就像他们一样，跟自己心爱的人一起平平安安过一个上巳夜。穿上自己喜欢的衣服，见自己心爱的人，衣领完，吃荠菜煮鸡蛋。来，逛逛夜市，折一只羊羽，沾上露水。伏羲去哉。这种事对于我来说没有意义。原来那一日，你说什么？我们现在就去做，好不好？现在就去做。现在时辰太晚了，而且这么重要的仪式也不能随随便便的。反正我们来日方长。我也希望是来日方长，所以我一定要除掉李庸，绝不会让15年后缘起之变的悲剧发生。对了，还有一个事情你没有回答我。你为什么要杀李丞相啊？那你为什么相信他？我与他相识3年，他才学过人，体恤民生，所以我不知道为什么你跟他有这么大的仇恨。你被蒙在鼓里了，你看错他了。不可能。3年前我阿爷过世，是他带着我和阿石来到江都生活。虽然他这一路高升至丞相，但他从来没有忘记过社稷和百姓。他是一个好官。好官？彼时他还收了阿石做义子，为他在朝中打点，使他雄图得展，报国有门。为了肃清朝堂的不正之风，复兴大盛，丞相将我安插在镜花楼，收集情报，观察各部大臣的言行动向，搜集贪官污吏违法的证据。他提拔陆石是为了巩固自己的势力，
因为你们对他有用。他一旦发现你们没那么听话，他翻脸比翻书还快。他一个勾结北烈的小人，你怎么能相信他呢？他不可能勾结北烈。这些年他的消息渠道，没有人比我更加清楚。他绝对不可能勾结北烈。是，就算他现在没有勾结，不久的将来他也会这么做。不久的将来。所以你是将一个未发生的罪名扣在一个没有犯过错的人身上。如果我非要杀他，沈不言，3年前你一走，从未给我带来过只言片语。回来的第一件事就是要杀李丞相。你有想过这3年我是怎么过的吗？你有问过我的感受吗？陆渊，陆渊，是你告诉我，凡事要讲究证据，要依大圣之法。可是现在你并没有证据，你还要污人清白，私下杀人。此中缘由复杂，我一时难以解释。沈不言，再次见到你，我心中真的万分欢喜。可是你现在让我觉得很多事情都是我自己一厢情愿吧。如果你执意要杀他，我们就此别过。陆渊，沈不言，你真可恶，让我等了这么久，太可恶了。不对，他是明事理的人，这其中肯定有什么误会。如果你执意要杀他，我们就此别过。可我若不杀他，该怎么拯救未来的你呢？可他当年也不能说走就走，一点儿也不坦诚。可说不定他有什么难言之隐呢？我既不想你现在伤心，又怕你将来难过。若次次重逢须隔数年，生生再见又皆是诀别，这对满心欢喜的你来说，是否太残忍了呢？我终于明白，上一次你为何要瞒着我了。难言之隐。要是能带你回现代就好了，远离这些是非。对呀，我只要阻止陆渊进宫，只要带他离开江都城，那后面的一切都不会发生了。只要他愿意跟我走，绝不食言。停！这两个圣国人耍什么花样？都尉大人，我们在此恭候多时了。哼，空城之计，故弄玄虚。是不是故弄玄虚？你义兄没告诉你吗？呸！别把我跟那个废物哥哥相提并论，他不配。那我配吗？你是何人？报上名来。我乃北烈大将军，
宇文武。大胆！义父的名讳也是你能叫的吗？儿啊，不，私下里我应该叫你小小。其实你我之间的感情这么纯粹，大可不必用父子关系来掩盖。这小子怎么会知道？快过来呀！你以前不都是直接跳到我身上的吗？闭嘴！哎，这天下的感情啊，终究是爱情最不牢靠。看你一身抱负又有何用啊？至今还没我那个废物儿子官大，只做了个小小的部都尉。有的人啊，14岁就官拜水军大都督，有的人40老几了，还是个部都尉，一块石头都能被封个盘固侯。一个人40老几了，还是个部都尉。我宰了你！有人5岁能称象，有人6岁变贤英，有人8岁肯让梨，有人还头邻居的鸡，有人10年寒窗无人问，一举成名天下知，你是今朝有酒今朝醉，梦醒只剩2行泪。你15出家没庙收，16当街把钱偷，20举身赴青楼，25相府学牙走。你说卖身谈理想，谁料有爹忘了娘。那将军之位遥遥望，来日太漫长。看情郎爱把你亮，你作罢又何妨？何必区区那部都尉40老几，还没名堂。都尉大人，您没事吧？不许再叫我都尉大人，再想到我杀他全家。赵启龙和李勇怎么还没过来？我不知道啊，应该快到了吧？你究竟是何人？我不都说了吗？我是你爹。你是村夫，休才饶舌！别以为我不知道，骆大将军早就死了。不赢！那是不光假面，杀神陆石，他不是死了吗？好呀，杀神，死了吗？小小都尉，谁给你的勇气敢跟本将军这么说话？不可能！你少给我装神弄鬼！杀！我们被包围了！爱云将面对先遣队在此，奉你丞相之命，速来支援。爱云将面对先遣队在此，奉你丞相之命，速来支援。还好当时没帮收藏家吃亏啊！只闻小儿，缴械不杀！只闻小儿，缴械不杀！错了！我今天就是要将你们碎尸万段！如此世界丞相，我真是杀神陆石。都尉大人还不明白吗？我们李大丞相与陆大将军情同父子，怎么可能为了你们北烈杀掉他的义子呢？这是他们俩下的一盘大棋，目的不仅是为了收复火风堡，更是为了剿灭你们追风营，断北烈一臂。你胡说！胡说！要不是李丞相，我怎知部都尉大人这么多有趣的私事啊？给我杀光，一个不留！等等，先别动手。陆大将军，你我各为其主，拼个你死我活，不如各退一步。都尉不可！闭嘴！李勇这次我本就不信，要不是赵启龙那个蠢货……都尉大人，现在这情形，我们为何还要与你谈判？狡兔死，走狗烹。你们的李丞相早就对虎豹营有所忌惮，什么父子情深，只不过是因为有我们追风营在，他才没有与你们撕破脸。追风营与虎豹营并存，才是你我2人的保命符。部都尉大人所言不无道理，还请陆大将军定夺。
宇文小儿，再敢踏足我大圣疆土，斩你头颅成酒！多谢陆大将军，撤。更大的风暴马上就要来了。丞相，没有皇后娘娘懿旨，任何人不得踏入火风堡。皇后，大圣根本就没有皇后。皇后信物在此，你还有何话要说？丞相，凤牌怎么在他手中？阿渊，你们巧计退敌之事，本相听说了。事急从权，你又刚服新丧，本相不会追究。这可如何是好？丞相所犯之事，本宫却不能不追究。放肆！你伪造凤牌，假冒皇后，按律当斩。伪造？有些人就是西贝货，自然识不得真。李丞相，你说这凤牌是真还是假？不管真假，按大圣礼法，没有册封诏书，一律做不得事。陆长公，你僭越了，听到没有？虎豹营兄弟，若不速速将城门打开，抓住这个假皇后，一并按谋逆之罪统诛。杨某只信凤牌，只听皇后娘娘号令，不能谨遵皇后娘娘号令。反了，都反了！丞相，我这就回应传令，灭了这些逆贼。慢着！本宫随你们回去。皇后娘娘，不可呀！为了火风堡，陆氏已经牺牲了。若此时再起内讧，岂不是让北离趁虚而入？杨副将，末将在。从今日起，虎豹营由你统领。杨副将，你与陆氏年纪相仿，身形相似，假扮陆氏非你莫属。沈御史，这合适吗？合适。选择杨副将你，不仅是因为你外貌身形与阿石相似，更是因为你爱国的一腔热血，无私无畏。这一点，连最爱与你作对的范副将都心悦诚服。这虎豹假面意味着更多的责任与担当，切不可再事事鲁莽了。末将愿追随将军之遗志，保卫大圣，镇守火风堡，寸土不失。末将遵命。丞相，当回疆土处置了这个妖妇，咱们再率大军压境之日，必能一举拿下虎豹营。陆大哥，你总是说我做事毛手毛脚的，我下手没轻没重，会不会弄疼你啊？其实那天在火风堡，我说的话都是骗你的。我最讨厌你去打仗了，为什么肩负重任的不是别人，是你？我根本不想你做什么大将军，我只想你好好当我的陆大哥。陆渊的婢女呢？找到一并抓走。是。楚同长，我已经交给了山里一户值得依靠的人家暂养。陆大哥，你放心吧。
吁。李丞相，下马接旨。李丞相，这是陛下口谕。那还能是谁的口谕？礼部背着我搞什么名堂？传陛下口谕：朕骤施猛将，卑不自胜，着令李邕等即刻上朝觐见。参见皇后娘娘。皇后娘娘玉体金贵，此行受苦了。李丞相还不放人？李丞相可是要抗旨不遵？臣领旨。陛下龙颜了，陛下天子为眼，大圣又有希望了。哎呀，真是太好了！李邕，你可知罪？臣所犯何罪？这第一宗，以下犯上，不敬皇后。微臣拜见皇后娘娘。陛下，按大圣礼法，皇后应有正式册封。臣只是啰嗦。朕最讨厌这些繁文缛节。是朕亲手将凤牌交给陆长公，难道还要经过你的同意吗？臣还没轮到你说话。朕再问你第二宗罪：你勾结北列，通敌叛国，杀害大将军陆石，罪不容诛。陛下，陆大将军身死实属意外，臣亦痛心疾首，夜不能寐。不知是哪儿来的小人，竟如此污臣清白，请陛下明察。押上来。本是有钱，也休怪我不义。李邕，你的人已经招供了，你还有何话要说？李丞相，你还有何话说？
有事启奏。自从丞相离京之后，您已经好几日没有递出批复了。陛下，大哥哥，大哥哥，你快想想办法救救朕啊！那个爷爷太难缠了。陛下学我说话即可。不行不行，亚父不许我和他们讲话，我一和他们讲话，亚父就打我。陛下别怕，有大哥哥在呢，没人敢欺负你。真的吗？真的，好孩子都是用来夸的，怎么能打呢？大哥哥，陛下，臣教您一个哄家长之术。陛下，求求您了，您一定要勤政啊！记住了吧？朕记住了。爱卿教训的是，朕今夜就批复奏折。大胆一点，有哥哥在呢。爱卿教训的是，朕今夜就批复奏折，哪怕累死在这龙岸上，玉龙并天，驾鹤西去了，也一定要把这奏折给批复出来。不管怎样，这才是元气皇帝啊！丢我大圣列祖列宗的脸！哼，你可满意啊？哎呀，陛下，您是皇上，您的话就是金口玉言，怎么能说出这样的话来呢？您一定要保重龙体呀！微臣失言，微臣有罪，微臣这就告退。哎呀，陛下终于开口了！陛下终于开口了！大哥哥，你真行！哪里呀？是陛下演得好。大哥哥，你真好，只有大哥哥你会夸我。陛下是臣见过的这个世界上最聪明的小孩。但如今，只有陛下您能救臣了。大哥哥是遇到什么困难了吗？跟朕说，朕一定帮你。咱们把这皇宫想成镜花楼的舞台，陛下只需像刚刚那样学臣演一出戏即可。演戏？陛下，臣不认识此人。您知道的，陆大将军英勇过人，雄韬武略，又是臣的义子，臣怎会派人杀他，让渊姐姐如此伤心？谁知道你对渊姐姐？求陛下为陆大将军报仇雪恨，严惩凶手。不是渊姐姐，是皇后。可朕想保护的明明只有渊姐姐啊！没错，李庸，朕现在就要替渊姐姐治你通敌叛国之罪。陛下，可以了。您该回去休息了。休息啊？可以吗？诸位大人有所不知，陛下遭奸人所害，现如今只有8岁孩童的心智。咱们这位陆长公，竟妄图操控陛下，谋了皇后之位不说，现在还要凭空捏造罪名来污蔑本相。休得胡言！若不是我及时赶到火风堡，他已经夺取了虎豹营的兵权，谋权篡位，做了这大圣的主人。李庸，你
此事千万不能外传呐，不能让石笔如此陷我大圣。妖后，都是你这个妖后！妖后，我杨明啊！对呀，虽然妖后，你这个妖后，最让你叫1朝万年，你要1朝万年呐！陆大哥，这就是你一心想保卫的大圣吗？颠倒黑白，是非不分，凭什么杀害你的凶手可以逍遥法外，害你的人却要遭受如此非议？陆大哥，恐怕这世道只容得下一种做法了，那就是以眼还眼，以牙还牙。你。成家！不要！是不要！成家！陛下，陛下。为什么？我不属于这个时代，只有我这样做，你们才不会被牵连，你的命运才会被改变。我已经失去陆氏，我不能再失去你。别担心，我们还有下次，不是吗？10年后，生死夜，你一定要好好活着。又有1块碎玉合拢了，只剩2块了。李庸死了，是不是一切都变了？啊！缘起之变的结局还是没有改变，为什么？宫廷刺杀为什么没有记载？大病一场，只是大病一场而已吗？他终于睡着了，好可爱啊！我以后也想要这么可爱的小子。你怎么知道是小子不是姑娘呢？我更喜欢姑娘。哦，好啊。呸呸呸！谁要跟你生孩子啊？以后啊，儿子、姑娘，我都喜欢。这以后要是生个儿子啊，我就教他骑马、打猎。这将来要是生个女儿呢，我也要教她骑马打猎。怎么都是骑马打猎啊？天天打打杀杀的，你就不会好好过日子啊？这天下不太平，哪能好好过日子啊？天下天下，就知道天下。
算了，谁让我心甘情愿呢？我路上跟你讲了这么多，你也跟我讲讲呗。你经历的过去，我们都发生了些什么？那可不能告诉你，否则呀，等你见到曾经的我，你所做的一切，就是刻意为之，不是真情实感。不对。你别动，我去看看。顾伯伯，顾伯伯。为什么我还会有和你相处的记忆？如果我们的命运已经被改变了，你这次选择留下来，那你想的时空应该已经终结才对。若你与今日的我继续走下去，为什么我还会在我的过去遇见你？若没有当年的因，又何来今日的果？正如没有你，当年恐怕就不会有那块凤牌。这说明一切还在按照原来的轨迹发展。奸邪封侯之徒，你们是义父派来的人。小兄弟，这么紧急的事，杨副将为什么不亲自来啊？城里事务实在太多，杨副将抽不开身。可陆长公不会骑马呀，为什么不备马车呢？是啊，杨副将特意备了马车，就在竹林外面，马上就到。是吗？
别哭了，督长，别哭了。你们谁敢上？所有人，换弩箭！不必说，我懂，我不会让别人发现他的。
在箭头涂了见血封喉，太卑鄙了！是书上写的箭毒木吗？它生长在南方，北猎人不常使用，反而是大圣用的最多。神谕使，你的意思是？陆石已然卸甲，而且他也没有戴虎豹假面，北猎人应该不认识他才对。而且他们怎么知道这是陆石的老家？难道是那个奸细？奸细？对了，几个时辰前，有个人在城里大肆散布陆将军的死讯，还点燃了狼烟。事后来报说北猎的追风营已经卷土重来，我们正是因为这个才来找的陆将军。可没想到，追风营怎么又是追风营？宇文破晓，正是。此人狡诈多疑，阴狠歹毒。北猎卷土重来，我们又没了陆大将军，此战怕是毫无胜算。末将以为可以先行后退。范老鳖，你怎生得如此贪生怕死？什么叫先行后退？等到北猎打了西戎，我们再夺回火风堡，那就更是难如上青天。要我说，我们就该死守，等着李丞相的援军来救咱们。李庸带兵来了。是啊，李丞相本来是来犒赏的，正好带了彩云郊的边军。军无主帅，虎豹营现在一盘散沙，毫无士气，我们怎么打呀？大家冷静，当务之急是赶回火风堡。真是，你说，我们是退还是守？不退也不守，主动一点。陆长公，你怎么跟杨炮这一样意气用事啊？杀害陆石的凶手另有其人，绝不能让他得逞。再问你最后一遍，你是怎么知道陆将军的死讯的？我们北猎的弟兄下的可都是死手，什么狗屁杀人啊，还不是我们的手下败将？北猎蛮子，我杀了你！你暴露了。北猎人惜发如命，刚刚杨副将砍断了你的鬓发，你怎么毫不在乎？因为你根本就是圣国人。下令杀死陆石的也是圣国人。照你这么说，你们圣国人岂不是在自毁长城？陆石刚刚中箭，死讯就已经传遍火风堡。北猎的援军恰巧在这个时候卷土重来，彩云郊的边军也恰巧在这个时候，在某人的带领下，在赶往火风堡的路上。这天底下哪来这么多恰巧啊？因为一切都在某人的计划中，他想夺虎豹营的兵权。你是说？你可知？我们在南梦湖发现了几具尸体，其中一具眉眼与你甚是相似，他是你负责暗杀的兄弟之一吧？他并非毙命于陆石剑下，却是死于见血封喉之毒。参与暗杀的人都被灭了口。你知道的，李庸向来斩草除根，不留后患。你胡说！是他。恩师，你诈我！果然是李庸啊！岂有此理！没想到真是李庸这个奸贼！不好了，北猎军已逼近火风堡。杨副将，你和陆长公继续审讯。是。范副将，天快亮了，你与我先去城外部署，一定要击退宇文破晓，更不能让李庸夺走虎豹营的兵权。好。
跟都尉已经在路上了。很好，等他们打起来，我们就赶去火风堡。丞相，陆石一死，不就大功告成了？为何我们还要如此大费周章？你们北烈叫陆石杀神，可说到底，他不过是个血肉之躯罢了。除掉陆石还远远不够，我真正要做的，是得到整个虎豹营的兵权。原来如此，丞相深思熟虑，高瞻远瞩，以后我们两国就是一家人了。谁跟你是一家？你是北烈人，我是圣国人，这一点永远都不会变。以后的路还长着呢。啊，对了，这次回江都，就让我以侍卫的身份守在你左右，方便传递情报，关键的时候也能保你性命。随你，记得把我撒出去的细索都处理干净。给他拿点吃的吧。报！不好了，暴民们正聚在城门下，吵着要开城门逃亡。乡亲们，快跑啊！北烈军打过来了！快跑，快跑！陆大将军已经死了，朝廷不会放我们的。谁挡我们的路，就是要我们的命！都回去！我们把别人都夺过来！回去！这两家伙走的时候，至少还可以自保！回去！还没来，城里就已经乱成这样了，这下可怎么办？开开门！朝廷不会放我们的，乡亲们，快呀！开城门！让我们出去！乡亲们，朝廷是不会放弃我们的。这个人是北烈的奸细，他制造恐慌，就是为了让我们自乱阵脚。北烈奸细，我们之前不是赢了吗？为什么还有北烈军？可是他说的也是事实啊，我们等在这里也是等死的。我们怎么可能打得过这么多北烈蛮子？是啊，大家不要害怕，我一定会守住火风堡，绝对不会让任何一个北烈蛮子再踏进这里。你是什么人？区区女流之辈说什么大话？我是陆大将军的亲姐姐，请大家务必相信我。你是陆大将军的亲姐姐，又不是陆大将军，信你有什么用？你算老几？就是，这皇帝老而远在江都都不管我们，依我看，不如冲出这城门，至少还有一线生机呀！冲出去！到时候你们就藏在这儿，按照我刚才教你们的。报！不好了，百姓要一闯出城，已经和守城的士兵打起来了。唉，意料之中啊！北安王在时，朝廷已经放弃过他们一次了。如今再无皇亲国戚，他们肯定认为朝廷更会不管不顾。再无皇亲国戚，他们肯定认为朝廷更会不管不顾。不好！试一试，试一试！元齐5年，女官陆渊妖媚惑宠，尊宠日落，终至奉牌登至后位。天一盏烛光，伴无尽思量。我知道，一旦选择了这一步，就会和陆氏一样，注定要惨死于未来的某一天。但这个选择，其实5年前就已经做好了。
我既不曾后悔，也绝不会逃避。只是身所深宫时，仍不免在心里期盼有一天，陛下恢复了神智，我们扫清了李庸一囊，收复了大圣河山，而我们就此结庐南牧，回到我们曾经的家，过上了牧马放羊的快活日子。然而这终究不过是镜花水月，大梦一场。请记得自己不假。吾乃大圣皇后，信物在此。丧地之痛，复仇之恨，家国之责，似乎每一样都比你我之情重要。看来我始终无法阻止你成为那个陆皇后。陆大将军被奸人所害，不幸遇难，但大圣绝对不会放弃你们任何一个子民。本宫在此，虎豹营兄弟在此，与你们共进退，同生死。快这家，够威风！皇后千岁，千岁，千岁！谁是？跪下！参见皇后娘娘！沈不言，难道你还未看清这宿命？一切既已无从更改，你又何必苦苦坚持？陆渊，无论宿命如何，我只记得那日我说过的，我会留在这里，与你共同面对一切艰难险阻，击垮李庸。我绝不食言。皇后娘娘千岁，千岁，千岁！众将士听令，准备迎敌。是。停！这两个圣果人耍什么花样？都尉大人，我们在此恭候多时了，